属灵心汤之先见之明，眼睛就是身上的灯，你的眼睛若嘹亮，全身就光明。马太福音6:22。今天到处都充斥着各种各类的专家，有财务专家、政治专家、危机专家，就连搬家、吃喝拉屎都需要有专家的名头。很多专家凭着他们的专业思维和眼光，还有他们多年累积的学识经验，都能够做出精准的剖析，让人对事物有更深的认识。但你属世的眼光和属灵的眼光看世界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当我们以属灵的眼光去看这世界的时候，圣灵会感动我们，赐给我们明亮的眼睛去看这个世界。而以属灵的眼光去看这个世界，我们会发现到世人都在追求的是否就是人所需要的人。人的价值观念和上帝的价值观又有什么差异？我们要追求的是短暂的拥有，还是永恒的盼望？求主擦亮我们的眼睛，让我们看见他的话语。我们一起祷告。亲爱的天父，求你赐我属灵的眼光，让我以你的眼光去看这个世界，让我以你的价值观去衡量得失，让我的眼光看向永恒的方向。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